刚刚前面讲长所提到的问题，可以说是我们雾台县4个中想要轻松的一个共同的一个问题。那也谢谢县长把这些提点的问题都给我们指点得很清楚，让我们生出信心了。我在这里先要提出补充的地方，就是说，我们88风灾离开我们的家乡到今天已经有8个月的时间了。那我们的民众气热希望说能够这个永久屋早日盖好，让我们早一点安定的居住、安定的生活。是这样子，没有想到到今天那个问题不断的出现。那我最后一点讲的问题，因为前面大家都那个乡长跟县长都讲过了，我所谓的新的问题，也就是乡长所提到的这个有关灾民申请永久的这个问题当然我们在审查的时候没有邀请我们村长当家来听一听。依照我们村干事我的村干事跟我讲说，因为那个在审查的时候，那个资格发生一个很大的一个变化，好像也有的跟那个规定的资格，就是说，也就是说，在88风灾之前，光是有实际在原居地的部落也就是灾区都有资格都有资格，可以纳入申请永久的一个人口。是这样子，但是审查的时候有很多，因为出品也就是乡民，为了方便自己的孩子在平地读书，或者是方便自己在平地工作，也有的在平地找有租房子来住，或是购买房子，像那一些已经购买房子都把它排除掉这样。但是应该知道的我们原住民对部落相当重视，任何一个客户或是个人，绝不会是轻易独立掉自己的部落。那目前在平地，现在已购有自己的房子或是主房子来居住的，刚刚讲述只是为了方便自己的工作或是读书，到最后还是会回来到自己的部落。那这一次我们提到要申请永久我们县村，每次开会的时候，我们都在建议说，希望政府能够考虑到我们各部落都也有部落一个发展空间，也就是在外面的那些村民，要等到要回来部落的时候，让他们有一个地盖房子。那但是到后来审查这个审查的时候，又比较缩水。如果这样的话，是不是会发生很大的将来我们住在平地的，原始住在平地的那些村民乡民，将来要到哪里？这个不是小事情。所以我希望政府这个申请永久灾民资格的审定希望能够放宽以上谢谢。